织锦与刺绣，中国传统社会中的女工技艺，在色彩与经纬的交错之间，编织着中国人的生活。当传统技艺日渐淡出人们的生活时，织锦的故事正在以一种新的方式继续讲述。亚太第一卫视综合频道文化之旅，织锦上的中国，开启一场神奇的旅行。太湖之滨的姚胜村，传统苏绣和花木种植是人们世代承袭的手艺。府相洪一家都是苏绣好手，如今已是五代同堂。外孙女淼淼快满一岁了，全家人想给这个掌上明珠绣一套周岁衣。89岁的奶奶也忍不住拿起了闲置了好几年的针线。府相洪的妈妈、奶奶都曾是职业绣娘，女儿露露虽然是大学英语老师，平时也喜欢绣上几针。和长辈们不同的是，女儿的设计中加入了时下流行的创意绘本《秘密花园》的元素。最后关键的一针，往往由府相洪来完成，立刻让整个图案灵动起来。小小的周岁融入了苏绣的各种技法，年年有余，儿孙满堂，富贵平安。一家人把对第五代的祝福倾注进手中的一针一线，以针为笔，以线作色，这种数千年来经由母女婆媳一代一代传承下来的手艺，也是普通百姓装点生活、颐养性情的最经济便捷的方式。虽然不是所有刺绣都如同苏绣一般追求极致，但是信手拈来的民间绣品同样呈现出一种古朴自然的美。视觉呢，它必须有个定位，这就是视觉规律。我们是研究图形的时候，我们必须研究视觉规律。这个眼睛，苏州工艺美院的教室里，20多位来自中国西南山区的绣娘正在接受一次特殊的培训。他们要学习从传统艺术到创意设计乃至产品市场化的课程。来自剑河的陈燕也在其中。苏州之行让陈燕大大开阔了眼界，她希望通过学习给家乡的传统刺绣注入新的活力。这里是位于中国西南山区贵州剑河的展流村，陈燕一家世世代代居住于此。这个封闭的小村寨至今依然保持着最古老的苗族西绣之作。在男耕女织的年代，手工织布、染布和西绣曾经是每个展流女子必须掌握的手艺。织好的土布放入板蓝根制成的染料当中，经历一次次漂染，然后再用特别熬制的猪皮胶反复浸泡。植物的颜色、猪皮的胶质在土布的纹理上充分融合，再经过固色、晾晒、捶打。